初秋深夜，城市褪去喧嚣，老旧街巷只剩微凉晚风掠过。贺青青裹紧身上洗得发白的外套，攥着兼职换来的零碎工钱，步履疲惫却沉稳。她自幼在孤儿院长大，无依无靠，常年靠零散兼职糊口，日子清贫拮据，却始终心怀善良，骨子里藏着不肯向生活低头的韧劲。今夜主干道修路封停，他只能绕行偏僻的废弃街区。这里路灯大多损毁，仅剩几盏残灯，忽明忽暗，满地杂物与垃圾堆泛着淡淡的霉味，荒凉又阴冷。贺青青小心翼翼低头前行，目光扫过街角最大的垃圾堆时，脚步骤然顿住。昏暗光影里，一个身形挺拔的男人蜷缩在垃圾堆旁的墙壁边，陷入深度昏迷。他身着的高档西装沾满灰尘污渍，褶皱不堪，发丝凌乱，额角血迹未干，浑身遍布细密伤痕，气息微弱。哪怕这般狼狈落魄，也难掩身姿挺拔，五官凌厉精致，与周遭脏乱的环境格格不入。贺青青心头一紧，生出浓烈恻隐。这条小巷深夜无人往来，他重伤昏迷在此，一夜风寒必定性命难保。他不愿见死不救，上前轻声呼唤推搡，对方却毫无回应。犹豫片刻，他咬牙下定决心救下这个素不相识的落魄男人。他身形单薄，费尽全力才搀扶起高大沉重的男人，一步一挪地往自己的出租屋挪动。短短数百米路程，他累得手臂酸痛，满身大汗，却始终死死撑着，不曾松手。贺青青的出租屋狭小简陋，一室一厅的旧房子是他在这座城市唯一的避风港。他将男人安置在床上，打开老旧台灯，打来温水，细细擦拭他脸上的灰尘血迹，拿出自己仅存的外伤药膏，轻柔处理他身上的伤口。一番折腾下来，天色微亮，贺青青筋疲力尽，看着床上陌生的男人，满心忐忑茫然，不知自己救下的究竟是何人。接下来4天，男人始终昏迷不醒。贺青青一边按时外出打工，一边悉心照料他的起居，换药、喂食、擦拭身体，从未懈怠。本就拮据的他，特意缩减自身开支，买来鸡蛋、瘦肉，熬粥炖汤，为他滋补身体。第4天傍晚，贺青青打工归来，刚推门进屋，就听见卧室传来细微动静。他快步上前，只见昏迷多日的男人缓缓坐起身来。他眼底带着初醒的迷茫、虚弱，却藏着与生俱来的冷冽威压，漆黑眼眸深邃如寒潭，只是脸色苍白，身体依旧虚弱。他是严景怀，严氏集团顶级掌权人，站在城市财富与权势的顶端。数日前，他遭商业对手与身边叛徒联手暗算，被下药伏击，重伤缠斗后，被人丢弃在这片废弃街区，意图让他自生自灭。若非贺青青偶然相救，他早已殒命。只是头部重创让他短暂失忆，彻底遗忘了自己的身份、权势与所有恩怨。你醒了，感觉怎么样？贺青青眼底涌上欣喜，语气温柔关切。严景怀抬眸看向他，女孩眉眼干净澄澈，眼神纯粹无垢，没有半分名利算计，是他在波诡云谲的商场中从未见过的温柔模样。他嗓音沙哑低沉，是你救了我。我在这里捡到你的。贺青青点头，细心叮嘱他卧床休养，随即转身端来温热的小米粥。严景怀接过粥碗，动作优雅金贵，刻在骨子里的顶级教养，即便身处陋室，
也分毫未减。喝粥时，严景怀低声询问自己的来历，得知自己失忆后，心底生出茫然与不安。贺青青温柔安抚他，让他安心养伤，不必焦虑过往。简单纯粹的善意与包容，让失忆后无根无依的严景怀第一次在陌生的环境里感受到安稳。自此，严景怀暂时留在了出租屋，贺青青给他取名阿怀，想着等他恢复记忆再换回本名。褪去总裁身份与商场杀伐的严景怀，安静温顺，懂事体贴。贺青青外出打工时，他便默默收拾屋子，打理家务，将狭小的出租屋打理得井井有条，洗手做饭样样精通。他心思细腻，总能精准察觉贺青青的疲惫与低落，默默陪伴，温柔安抚，用自己的方式回馈他的善意。朝夕相伴的日子里，两颗孤独的心慢慢靠拢。贺青青从未被人这般细致呵护，严景怀的温柔一点点治愈了他孤苦的过往。严景怀见惯了人心狡诈，利益纠葛，唯独在贺青青身上找到了纯粹的温暖与安稳。情愫悄然滋生，没有轰轰烈烈的追求，只有陋室相守的质朴温柔，两人自然而然走到一起，认定彼此是余生唯一的归宿。确定关系后，贺青青更是全心相待，省吃俭用，把最好的一切都留给严景怀。严景怀将他所有的付出看在眼里，记在心底，暗暗许诺，无论未来身份如何，此生必定护他周全，不负深情。平静甜蜜的同居生活持续了半个月，平淡安稳的日子里，唯有旁人的偏见与嘲讽从未停歇。贺青青有个孤儿院一同长大的闺蜜江水欢，表面温柔和善，贴心陪伴，实则心底极度贺青青。她嫉妒贺青青的坚韧明媚，嫉妒她总能收获善意，长久以来一直伪装情谊，暗中伺机打压算计。除此之外，贺青青年少时曾与苏家少爷苏若飞短暂相恋。苏若飞嚣张浮夸，毫无担当，当初因嫌弃贺青青清贫，狠心将她抛弃，转头攀附权贵。这天下午，贺青青结束兼职，陪着严景怀出门逛街，两人并肩而行。严景怀虽身着旧衣，却身姿挺拔，气质金贵。贺青青眉眼温柔，笑意清甜，画面温馨和睦。不料在商业街路口，迎面撞上了精心打扮的江水欢与苏若飞。江水欢一身名牌衣裙，妆容精致，与朴素的贺青青形成鲜明对比。他瞥见严景怀一身旧衣，看似落魄，眼底瞬间闪过讥讽，随即换上虚伪的笑容，故作亲昵的拉住贺青青。青青，好巧，这位是你朋友吗？看着条件不太好啊。苏若飞更是满脸傲慢，居高临下的嘲讽，贺青青，你离开我之后，眼光越来越差了。以前跟着我好歹衣食无忧，现在居然找个穷酸流浪汉，天天逛街边吃地摊，过得也太狼狈了。两人一唱一和，句句刻薄，肆意践踏贺青青的尊严。他们笃定贺青青无依无靠，只能忍气吞声。可如今的贺青青有爱人撑腰，再也不愿隐忍退让。他抬眸直视两人，语气坚定，不卑不亢。他是我男朋友，我很爱他，哪怕他一无所有，我心甘情愿相伴左右，远比看人脸色依附别人过得舒心。江水欢见状，嫉妒之心更盛，假意惋惜劝解，你就是太单纯，非要陪着陌生人吃苦，白白浪费自己的好条件。就在两人步步紧逼之际，一直沉默护在贺青青身侧的严景怀
缓缓抬眸，往日温润的眼眸瞬间附上刺骨寒意。即便失忆，他骨子里的顶级威压依旧分毫未减。他冷声开口，字字铿锵，我的女人，轮不到你们智慧羞辱，再敢放肆，后果自负。凛冽的气场扑面而来，让苏若飞和江水欢心头骤紧，生出莫名畏惧。苏若飞强行压下慌乱，嗤笑嘲讽他大言不惭，江水欢也跟着附和，劝贺青青趁早分手。冲突一触即发之时，数辆黑色顶级豪车疾驰而至，稳稳停在路口。一众黑衣保镖整齐列队，躬身肃立，气质凌厉肃穆。一位干练助理快步上前，对着严景怀深深躬身，声音极致恭敬，总裁，属下终于找到您了。总裁二字如惊雷炸响，瞬间凝固全场气氛。贺青青瞳孔骤缩，满脸难以置信，那个被他从垃圾堆救下、温柔顾家的落魄爱人，竟是高高在上的顶级总裁。而刚刚嚣张嘲讽的苏若飞、江水欢，脸色瞬间惨白，浑身僵硬，彻底陷入错愕与恐慌。方才的狂妄变得无比可笑、愚蠢。助理快速汇报，公司因他失踪，人心惶惶，暗算他的叛徒与对手已初步锁定，等候他归来处置。听闻暗算、背叛二字，严景怀脑海涌入大量破碎画面，头部剧痛袭来，被尘封的记忆尽数回笼。他彻底恢复记忆，重回那个杀伐果断、执掌千亿集团的严氏掌权人。恢复身份的严景怀，周身气场凛冽威严，可转头看向贺青青时，眼底所有冷意瞬间消融，只剩极致温柔宠溺。江水欢率先回过神来，巨大的嫉妒与贪婪吞噬了所有理智。他无法接受一无所有的贺青青竟救下顶级总裁，俘获总裁真心，而自己精心攀附，处处算计，终究只能仰望权贵。他立刻变脸，换上楚楚可怜的模样，刻意讨好严景怀，又假意安抚贺青青，试图抹平冒犯，攀附权贵。苏若飞早已吓得双腿发软，瑟瑟发抖，深知自己当众羞辱总裁及其爱人，必将迎来灭顶之灾，满心悔恨恐惧。严景怀一眼看穿江水欢的虚伪心机，懒得与他纠缠。他温柔牵起贺青青微凉的手，当众笃定宣告，我失意落魄的日子，是青青不离不弃，悉心照料。她是我严景怀唯一认定的爱人，未来的严太太。他低头温柔凝视着震惊懵懂的贺青青，轻声安抚，青青，对不起瞒了你这么久，从今往后，我的权势、财富，所有一切尽数归你。温柔笃定的话语彻底抚平了贺青青心底的不安。她眼眶微红，用力点头，满心皆是甜蜜与安稳。一旁的江水欢看着两人深情相拥，指甲死死掐进掌心，滔天恨意与不甘彻底滋生，暗暗下定决心，一定要毁掉贺青青的一切，抢走她的荣华与幸福。严景怀不再理会二人，牵着贺青青登上豪车，带她离开。昔日简陋出租屋的爱人，此刻带她奔赴真正的云端殿堂。留在原地的苏若飞彻底绝望，知晓苏家必将迎来清算。江水欢望着豪车远去的背影，眼底只剩冰冷疯狂的算计。踏入金碧辉煌的豪门别墅，贺青青依旧恍惚如梦，难以适应这般天差地别的生活。严景怀全程温柔陪伴，耐心安抚她的情绪，将家中所有资产与权限交由他打理。褪去总裁威严，依旧是那个事事迁就他的阿怀。
安稳幸福的日子并未持续太久，江水欢的报复与算计悄然来袭。她表面依旧温柔体贴，装作真心祝福闺蜜的模样，背地里疯狂挑拨离间，恶意抹黑。她频繁上门，不断暗示贺青青与严谨怀身份悬殊，门不当户不对，放大贺青青的自卑敏感，让她心生不安，自我怀疑。同时，她刻意在严谨怀面前搬弄是非，歪曲贺青青的言行，诋毁她眼界狭隘，出身卑微，配不上严家。但严谨怀心思通透，洞察人心，早已看透她的拙劣伎俩，不仅不为所动，反而愈发心疼贺青青，处处护她周全，一次次拆穿江水欢的虚伪，让她的算计屡屡落空。屡次失败后，江水欢愈发疯狂，谋划出一场恶毒骗局。他暗中打探到一桩尘封旧事，多年前，少年严谨怀遭遇致命危机，被一位贺姓女子舍命救下。严谨怀多年来一直心怀愧疚，苦苦寻觅恩人后人，想要报恩弥补。抓住这个关键信息，江水欢心生毒计。他耗费重金打通关系，伪造完整的身世凭证与信物，冒名顶替成为严家救命恩人的后人，同时四处散播谣言，颠倒黑白，谎称贺青青的家人是当年引发事故的元凶，将贺青青抹黑成忘恩负义、身负过错的女孩。这套天衣无缝的骗局骗过了不少人，就连严家部分长辈都信以为真，对江水欢心生怜悯，多加偏袒。一时间，外界流言四起，所有人都觉得江水欢才是配得上严谨怀的人，贺青青出身卑微，身负过错，不配相伴左右。铺天盖地的抹黑与非议，旁人异样的眼光，长辈的刻意疏离，不断冲击着敏感自卑的贺青青。她承受着巨大的精神压力，渐渐陷入自我怀疑，与严谨怀之间生出细微隔阂，两人的感情迎来前所未有的考验。即便身处风波，严谨怀也始终坚定站在贺青青身边。他坚信贺青青的善良纯粹，从不相信外界谣言，一边耐心安抚她的情绪，为她抵挡所有恶意，一边暗中派人彻查真相，搜集江水欢造假、造谣、挑拨的全部证据。随着调查深入，尘封多年的真相层层揭开，所有阴谋彻底败露。当年舍命救下严谨怀的贺姓恩人，根本不是江水欢，而是贺青青早逝的亲生母亲。贺青青并非无父无母的孤儿，她的母亲当年为救少年严谨怀不幸牺牲，临终前无力照料年幼的女儿，只能忍痛将她送入孤儿院，独自隐瞒所有过往。贺青青才是严家苦苦寻觅多年的真正恩人后人。更令人心惊的是，江水欢不仅冒名顶替、颠倒黑白，更是暗算严谨怀的幕后主使。他多年嫉妒贺青青，暗中勾结外人，设下圈套，重伤严谨怀，将他丢弃在垃圾堆，妄图等严谨怀身亡后，凭借伪造的恩人身份攀附严家，窃取一切荣华。多年来，她以闺蜜之名潜伏在贺青青身边，假意真心相待，实则处处算计，暗中打压，恶意从未断绝。真相大白的一刻，严谨怀满心震惊、愧疚与后怕。她震惊挚爱，便是自己苦苦寻觅的恩人之后，愧疚自己迟迟未能查清真相，让贺青青承受无尽委屈，后怕自己险些被小人蒙蔽，错失挚爱，辜负恩情。贺青青更是彻底心寒，多年掏心掏肺的闺蜜情谊，从头到尾都是一场精心伪装的骗局，真心换来的只有无尽算计与背叛。
他彻底斩断了对江水欢的所有情谊，只剩彻底的失望与疏离。所有伪装被彻底撕碎，穷途末路的江水欢彻底癫狂，露出狰狞恶毒的真面目。他不甘全盘皆输，铤而走险，策划绑架，想要挟持贺青青，胁迫严景怀，妄图鱼死网破，扭转败局。可他的所有举动早已被严景怀预判掌控。严景怀布下天罗地网，全程监控他的行踪，坐等他自投罗网。江水欢的绑架计划刚刚实施，就被保镖当场抓获，人赃并获，罪证确凿，所有恶行尽数曝光在众人面前。严家长辈与所有知情者终于看清江水欢的恶毒本性，满心唾弃。最终，江水欢因蓄意谋害、商业陷害、造谣诽谤、绑架未遂等多项罪名，受到法律严惩，锒铛入狱，为自己多年的贪婪与恶毒付出了终身代价。而曾经肆意羞辱贺青青的苏若飞，也因屡次挑衅、诋毁严氏集团，加上自家产业违规违法问题众多，被严景怀依法追责，苏家彻底破产，从此一蹶不振，潦倒度日。所有风雨阴霾尽数散去，误会隔阂彻底消解。严景怀解开了多年的心结与愧疚，何其有幸，他苦苦报恩的恩人之后，恰恰是自己深爱一生的女孩。他紧紧将贺青青拥入怀中，温柔致歉，深情告白：青青，委屈你了。昔日我落魄失意，承蒙你不离不弃，悉心守护。如今我归来，余生岁岁年年，换我护你，一生无忧，岁岁欢喜。你母亲舍命救我，我倾尽所有，爱你，护你，至死不渝。贺青青靠在他温暖坚实的怀抱里，所有委屈、心酸、孤独尽数消散。半生飘零，无人依靠的他，终于在世间寻得专属的偏爱与归宿。历经风波考验，两人的感情愈发坚定纯粹，情深不渝。风波过后，严景怀筹备了一场轰动全城的盛大婚礼，以最隆重的仪式迎娶自己的挚爱。没有身份差距的桎梏，没有流言蜚语的打扰，没有阴谋算计的阻隔，只剩双向奔赴的深情与圆满。婚后岁月温柔静好，甜蜜安稳。商场上杀伐果断的严总褪去所有锋芒冷冽，将全部温柔与偏爱尽数给予贺青青。他事事迁就，渐渐上心，一点点弥补他过往所有的苦难与遗憾，给了他极致的安稳与宠溺。贺青青依旧保持着善良纯粹的本心，温柔体贴，通透坚韧，以满腔爱意回应着严景怀的深情。两人彼此珍惜，双向奔赴，岁岁相伴，温暖相守。一场深夜偶然的邂逅，一次纯粹善良的出手相救，一段陋室清贫的温柔相守，让垃圾堆旁的落魄陌生人成为了守护他一生的顶级总裁。贺青青以赤诚善意待人，终得世间最好的偏爱与圆满。所有善意皆有回响，所有温柔终得归宿。这场始于偶然，终于真心的爱情，纯粹热烈，长久不渝。